那刚刚提到的睡觉当中走掉，那我常常跟患者讲，患者其实也是一副不在意说啊，那能走掉就最好，讲都是这样讲，但是我通常都跟他们讲，不是，这个机会比较小，大部分是中风，大部分是心脏血管堵住，这个比例更高哦。那再有心脏血管堵住的患者，至少这有30%以上哦，药物治疗没效的有70%以上的呼吸综合症，所以其实比例都很高。那只是你看你选的族群是怎么样的一个族群哦。所以这边讲了，体重你也要控制，但是一般都是年复一年这样看。我都说我都不想治疗，我也想监测他的状况。问题是一年比一年重哦，所以讲是一回事，其实实际上认真的去执行哦，然后确保这过程的安全才是重要的。